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我们在开始的时候已经想到的一个很重要的，就是无论是中文也好，数学也好，地理其他的那个学科，我们都可以用普通话来教学。所以整个学校的氛围就每一节课我们都是在用普通话来教学。普通话一开始进来的时候，当然是有难度的啦。但是你要自己去读啊，多读，然后多尝试一下。我们的老师讲语文课的时候很生动有趣，然后有时也会配一些课文的动画，让我们从动画中学习一些普通话，让我们的学生有机会学到一个好的普通话，他就可以在未来的人生规划当中，不单只是在香港去谋划他的未来，他还可以走到我们中国内地以及其他的华人社区里面去，可以找到他们的工作。